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今天是12月13号晚上，我们准备玩《凡人修仙传》挂机版。《凡人修仙》它本身是一个非常知名的小说啊，由小说改版而来的。然后这里这个区的话，我们是选择460伏，460伏是中午2点钟开的，我们现在是晚上8点半。已经很晚了。如果你们非要全屏的话，你们要用浏览器打开我们的这个直播地址，就会是竖屏的。在 APP 里面是看不了的。我们今天晚上不一定能拿到这个榜一，但是我试一试。不行的话，我们就充钱，对不对？充钱干他们。然后这里我们选3种角色，要选什么呢？选无极，还是选天道，还是选逍遥？我觉得这个无极还是蛮帅的，这个龙啊，这个恶龙一看就是很英霸的。来，一个这个什么老王图。好，老王图创建。第一章少年觅仙缘，大道修行直上青天。好，恭喜提升 VIP 一啊，进来就是 VIP 一。这个玩几天？这个每天花2000块钱，打算玩4-5天。选爆发力强的，我觉得这几个应该差不了多少，慢慢来吧。这个就是消磨时间用的，对吧？然后闲情逸致，锻炼身体，这个多玩几天吧。因为这个游戏的风评还挺好的，因为很多人他告诉我这游戏还不错，所以这游戏我已经。一般试完我们就玩1天、2天、3天的，这个游戏我们一开始就说4天，对吧？如果后面觉得视频效果还不错，看的人还挺多的，那我们继续玩，我们可以玩个5、6、7、8天都行的，慢慢来。这个游戏节奏可能会有点慢。然后这左边首冲即送这个异空星皇，它是战力加80万，4倍元宝，惊喜返利，首冲来了。就喜欢看这种 H5， 简单粗暴是吧？啊，这里把这个装备穿一下，怎么就10级装备啊？10级不是10级，买6元，等等，买完之后还能买100的，好，慢慢买了。点击释放啊，这个是一个大招吧？上清战盔，慢慢的搞。使用后可飞升至黄风谷，战力现在是13000的战力了。停止召唤啊，怎么一来就是这个有农场功能？我的天！等一下，我先了解一下这游戏。这游戏我之前完全没有做过这个功课，只有买了6元才能买第二次的4倍。好的。先把这个基础的做一下，炼丹哦，真的是疯狂点。哎，怎么点不完了呀？不对吧？这个我应该点一次就行了，我刚点太多了。这个丹一剑未央，一阶固元丹加3000战力，然后这儿首冲4倍，开始吧。首冲6元，你们为什么是说要冲一个6元呀？他既然首冲4倍，那哎，等一下，冲100元会解锁获得第二角色，而且会给4倍的元宝，对吧？给40000的元宝，那肯定是应该搞这个40000的元宝比较好啊。有人刚刚说他已经244万了，那么好，这账号先不要说预定啊，因为这账号有可能要玩好久。来，直接100吧，对吧？刚才那个人，我是准备了2000，今天感觉2000可能打不住，看着瞧吧。好，冲完之后领取，解锁第二角色，至尊神刀。我看一下什么？第二天啊，就第二天充值100。哎，怎么？这不第二天吗？你这第二天的东西怎么就补充值？再次充值双倍返利，可以获得等等双倍返利。一会儿搞5阶直升，这里是充80元可以领取，这是累充的一个累充的奖励，加了200，怎么加那么点这个战力？然后这些都是双倍的，那2700万了，那么牛的，这里最高一档是1500，它都是双倍的，如果把这些买完，都得要花个4-5千，我的天，这里哎慢慢搞吧，这游戏。给了一个木，关掉。这游戏也是一个消除红点的一个游戏，然后使用一下随机，还有一些东西用不了。击杀天阙宝弟子，别直冲。好的，不直冲。有人告诉我，这个里面如果每天只充2000块钱的话，把礼包买就够了。那边充值直冲的其实不怎么划算，包括刚才的那个100好像都不怎么划算。上清战盔、战腕、战裤穿一下，全买了。1元秒杀先买了，哎，8元秒杀，这一样的套路，都是8块钱，把这些全部买了。哇，感谢蜜粉大大的小心心，买完了领取。这东西是啥也不知道，还有个奢华宝箱，看着还行，这6块钱值了。再来一键激活这个神器，背包还有一堆的东西，这些东西能开吗？使用一下这些礼包啊，我追不上蜜粉，没关系啊，那我明天再追啊。和我们之前玩那个九竹仙剑传几乎是，那就特别像，非常一样。然后这里 VIP 11，这个是我们刚刚搞的，我们应该是搞一个这个天道吧，已开启，这个开不了呀，激活这个坐骑，加了1000，提升，自动提升，大哥你怎么提升那么慢？还是我手动点吧，他不能一键提升吗？还有升阶，完了，我听他们说今天也有这个排行榜，今天的排行榜是11点钟会有，但是现在只有2个半小时。
不一定能到的，感觉这个红点都点不完。哎，我怎么 VIP 十二了？我充了100块钱就 VIP 十二了，这游戏有毒吧？妹的，这每日奖励，每日奖励可以领吗？先领了再说，说不定一会儿可以领这个 VIP 十三的。然后百倍投资，还百倍投资，八元搞了。今天是这个坐骑榜是吧？好的，我觉得榜一大哥应该是我们自己人吧。哎，等一下，已经买了，这里不能点太快，点太快就买两次不划算。关卡投资18块钱买了，礼包码里面有，这什么鬼？然后今天还没有达成这个等级的，前面九等于没有。这个 VIP 换算的公式还给了我一个，然后领取，我们突破，然后技能总等级有直升四阶的单，完了，那我白吃了呀。哦，这个我看到了。这坐骑升单直接升到四阶，完了。那我刚才那些有问题，这里坐骑三阶可以用，三阶直升四阶，那四阶还能再升吗？等一下，这个我看一下，角色要不要开启？要三阶，买无限手套，这个用不了，我开一个天道吧，对吧？测灵根，给了一个什么冲刺，然后加了200，继续提升这个技能，提升完了，你看上面这个东西越来越多。三阶升四阶可以用这个单，但是我坐骑已经到四阶了，我还用再升吗？第三章20级装备，不好意思，我就是眼瞎，我是眼瞎怪妄图，谢谢。任意员，这是第五天第三天可以领，麻烦死了。其实既然是零元购的话，60级免费领哦，我这等级还不够，所以做不了。我的坐骑不是才二吗？我看一下，我的坐骑刚不是只升了一下，我背包是在这儿对吧？这个使用一下，立即激活。哦，是给这个坐骑，这是一阶，这是二阶，哎，才二阶，三阶升四阶，这个还用不了，这是三阶升四阶啊、哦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个先提升到三阶好吧？他要把这个心填满，好，升阶，然后直接使用啊，这个东西不没有浪费，哎，这儿立即前往，什么复原直购，30块钱买了。超值折扣700块钱，等一下，700%给了这个元宝，这个元宝就靠这种礼包给的，不要刻意去直冲。哎，这个坐骑的很好，来，今天还有人在群里说，他这个游戏越到后面这个战力越变态，所以真正爽的是在第7天之后，所以我们这个游戏要不要玩到7天以后，我们之后再看，大家先别着急。我好像已经看到无限手套，哇，东皇钟，你知道这种小游戏很赚钱的吗？你们知不知道这种小游戏，因为它看起来东西又便宜，然后名堂还很多，所以有的人就忍不住啊，充一点钱试一试，然后就上道了。但是有了我妄图在，你们就不用充钱，你们就看玩就可以了。碧海蓝鱼自动战斗，哦，自动战斗没有在做，哇，没有在做，我的错。领取，转身使用，获得修为，剩余两个，剩余一个，这些应该都可以用。这8折的今日可兑换3次，兑换了3万的这个，直接把这个修为用了，这些也用了，这是无限制使用的，好像买无限手套。好，马上已经21万战力了，这个战力加的很。等一下，我先把上面这些红点搞了。哎，这里我别换吗？那个是亏的是吧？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就第一天亏点，每天充值活动拉满就给很给力了是吧？好的，经验加成这些慢慢搞。背包里还有一堆礼包没有开的，1元礼包，然后这个是首充特惠礼包，花费3800元吧。我们就 VIP 十三可以免费领取，那这个不用花了。VIP 十三今天肯定可以到。这里高级附体单是什么鬼？第4章，然后神器激活，好醉啊！激活，然后药源自动浇灌呀，炼丹，开始炼丹，获得机密道具血气丹立刻服用，图鉴冰魄仙子激活一下。今天能到 V18吗？我不知道，哇，这加了6万，可以的。哎，只能激活一个。使用一转装备，这游戏真花钱。是的。进阶，你看坐骑，一个是四阶，一个是一阶。先学习玄武。我背包里有红色装备是吧？背包里的红色装备是3转的，还用不了呢，你别着急啊。有四升五的单我还没有看到，上面先别着急，先点中间的红点。你1200了，1200万吗？那么厉害。等一下，这里为什么显示有红点？这最骚的，你看这百倍投资。第5章，这凭什么呀？单幅 BOSS
安心杀怪，红装任多，这个是引导我们去打一下这个 boss。 然后这提升是什么？转身 boss， 先把这个 boss 揍了吧。这是 bug， 在雷冲 礼包里面。然后这是 bug， 好的，坐骑先别动，后面有个 五点的单。好的好的，送头像是什么鬼？领取连充30元啊，这个他就是要求你每天充一个18对吧。出上门地加了13万战力，这个战力好浮夸呀。然后前往激活，激活招财猫，第二天才开启。然后团购20人，领取领取，团购50人。这个团购手冲大礼包，就是这个区已经有那么多人做了这个手冲啊。今日手冲到达100人，且个人充10、88啊。今天已经有200个人充了，至少200个人，那么厉害。得充180，有坐骑45啊。好的好的，那等等，马上充马上充。这充实还没有这个礼包呀，我要等这礼包来了。然后这是坐骑的，穿下穿下。每天登录第一天领血合欢灵，然后加了5000。坐骑榜，坐骑榜还没有出来吧？我现在等级太低了。角色一件装备，然后时装，我加了9万，可以的。时装衣服激活一个，穿下套装，怎么还有个套装？这里有个套装，星月神话，我点了这个星月神话。哦，在这儿可以点亮这个异空星皇，加3万战力。稍微说一下，就是你在微信公众号上面搜那个七里网络，就这个七里网络，你就找他家客服就可以了。他家其实也有这个淘宝店。时装要点满，这种游戏你别看它这东西便宜，但是你要把它搞满，它会搞死你的。H5充钱就是红点都点不及，那可不。神龙战令，激活这个战令，哇，这个精英的肯定是要激活这个98的，对吧？这98的肯定也算这个首充吧。好，刚好充了就累充200了，啊，充完了，怎么才加900战力？这东西还没得到，再来一个这个30的啊，两个都要，我全要啊，大人的世界。就是我全要，而且冲到了180，领取这个就是坐骑单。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坐骑，来补天修为、战靴、法盔，坐骑榜在无限手套上面。好的，无限手套还没有看到。这里这个坐骑是4阶对吧？直接使用到5阶，加了79，舒服。哇，我好怀念这种感觉，哎，真的挺怀念的啊。这里提升那么多，我看到无限手套了，无限手套立即抢购，98元。走，是否支付98？支付，走你。不知不觉400块钱就没得了，我的天哪 ，VIP 14了。好的好的，获得传说品无限手套，无限手套又是选这个心灵原石，这个和那个九州仙剑战是一家的。来，直接无限手套，来激活，加了20万战力，还是小游戏爽。是呀，那可不就是新鲜啊。好，激活背包里那个可以开了呀，手中特惠 VIP 13可以免费开的。好的。然后这儿6级宝石肯定是选，随便选选一个攻击的。然后这儿是什么3级宝石，选两个生命吧。原石继续买，好，马上就一样的。好的，换汤不换药，右转或者 VIP 13可以开一个，那肯定是选这个逍遥。这个已经开启就不能选了啊，每个角色就是一样一个，是这样。来开启角色，测这个灵根，什么又是获得一个冲刺，给了一个火的，加了1000攻击宝石。其实宝石也要平均升的，别那么不平均好吧。熔炼，熔炼一下，说白了就是战法到三职业。好的，这个其实和我们那种传奇很像很像。这里最强伙伴，等一下，熔炼一次装备，再充值充值500块钱，可以获得 VIP 15，给一个异兽穷奇 SSR 啊，出来了啊，那么扯。这个转身的先做完，领取领取。我应该先做这个什么任务的，转身，等一下，第8章强化装备，先把这个他叫我做的先做完对吧，要先做这个的。其实充值都排在这个优先级之后面。先把这里的这些任务做完，不然一会儿有可能被卡住。好，先升一次啊，这些先把这个做了。购买这个铜币赠送这个寻宝次数，完了，我刚点了一下这个，这还有寻宝，一会儿来寻宝，来使用，然后再使用使用，最好玩几天。能不能提前预定？提前预定你就预定1000块钱，因为我感觉10000打不住，我感觉可以多玩几天，反正我是这样想的。然后这儿直接打吧，把这 boss 打了。VIP 礼包领取一下，第一名奖励是肯定是我。月开什么当然买了，开启使用使用使用，领取领取领取，与这个人对话，领取。我的妈呀，坐骑副本，哎等一下，坐骑副本挑战一次，这就100万了。